尊老大即摆要来讲的鱼仔俗语是：鲜鱼沾做过嘛较大雨流，鲜鱼沾做过嘛较大雨流。伊的诠释是安尼：天外有天，人外有人。泥鳅、鲜鱼伊的外形非常的共款，但是长度差非常的济。鲜鱼的长度差不多你100公分，泥鳅的长度才差不多25公分，所以讲你鲜鱼甲沾做过，伊嘛比泥鳅搁较长。伊就是提示大家毋好自夸，因为一山搁比一山较悬。泥鳅俗称虎溜、河溜、旋溜、鱼鳅，也是鳅鱼，因为伊是属于长条形，表面光滑，俗称做旋溜。河流主要分布伫东南亚、中国甲台湾的湖泊、水库、池塘、水沟啊、田中，伊是杂食性的，以小虫、甲壳类甲昆虫为主。旋溜伊的迄个特性，伊是较爱伫浑浊的泥水中，干旱的时阵，伊会用个伊的黏液甲伊的身躯先包起来，过着甘子。旋溜肉质细腻、甘甜，有一道菜旋溜豆腐是极品佳肴。谢谢，谢谢。